Hello，大家好，我是谭立人，欢迎来到我新一期的播客节目。如果你回头看自己的人生，会不会发现一件有趣的事？那些改变命运的瞬间，往往都不是你提前规划好的，可能是一次偶然的相遇，一次突然的顿悟，一个原本以为根本就无关紧要的选择。它就像亚马逊雨林里那个扇动着翅膀的蝴蝶，你原本以为这个选择只是向左或向右的区别，而多年以后才知道，那其实是一次命运的分岔路口。想念史铁生这篇文章中有一段话最近在网上火了起来，这段话是这样说的：一个人在13、14岁的夏天，在路上捡到了一支真枪，因为年少无知，天不怕地不怕，他抠下扳机，没有人死，也没有人受伤，他认为自己开了空枪。后来他30、40岁或者更老，走在路上，听到背后有隐隐约约的风声，他停下来，转过身去，子弹正中眉心。我第一次看到这段话的时候，它就像一阵风，唰的穿过了我的耳边。我好像看到自己曾经有意识或无意识做过的非常多的决定，我原本以为他们是微不足道的，后来发现每一点小事都在改变我的生活轨迹。我觉得这段话应该也是有一些阅历的人才会更能读懂它这背后的深意。于是我开始不断地问自己，正中眉心的子弹到底是我射出的还是命运射出的？是主观的我射出的还是命运握着我的手射出的？那么人生到底是被决定的还是被选择的？是命运在推着我们走，还是我们决定了命运？命运、机遇、社会结构和个体的努力之间，他们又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上一期节目在时间贫困的那期对谈里面，嘉宾许博士分享了他的故事。他从广东农村到剑桥博士，到英国大学的副教授，这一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大的波峰波谷，然后很大的起伏。我觉得他的故事非常的动人，也非常的有启发。但是我还是在播客下面看到有听众留言说，他的故事就像中了彩票，不具有参考性。还有人说，这种上升轨迹只是极其幸运的个例，对普通人根本就没有借鉴意义。我其实一开始知道许博士的故事，我也觉得他非常的幸运。就比如说，他当时在高考填报志愿的时候，因为信息的匮乏，他没有选到一个他的分数能够到的一个最好的学校。他本来能读985的高校的，但是因为滑档，他去了第4志愿。因为他的好成绩，他在第4志愿的学校里非常的拔尖。当时又有一所香港的大学去他们的学校里面招生，结果他就去考试去面试，然后作为唯一的3个学生被招进了那所香港的大学，所以他的大学生涯跑到了香港去度过的，然后还是全额的奖学金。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塞翁失马焉知非福的故事。后来他在香港又碰到了特别好的老师，还专门安排了1对1的免费口语训练课给他。因为课程的需要，他在香港的大3还是大4又跑到了加拿大去交换了半年。这半年也是提升了英语，开阔了眼界。后来又在香港找到了工作，赚到了钱。后来又来英国读了研究生，还考上了剑桥大学博士。现在呢，也是稳定的留在了杜伦大学当副教授。曾经那些的困难，那些出身底层的感受和感悟，也变成了他现在研究时间不平等的素材。这一切看起来都太幸运了，好像空中楼阁一般。但是看完听众留言之后，我也在想，我们好像从上一代的观念里那种努力就会成功的叙事，彻底的来到了另一个切面，天平来到了另一端。有时候我会觉得我们大大的高估了运气，而低估了个人的努力。我也是一直在想，真的都是命吗？出生在农村也是命吗？走出农村也是命吗？我在想，但是我也没有答案。其实我能理解为什么当我们看到一个这样子的故事的时候，我们的第一反应是他很幸运，这个幸运不是我能复制的。我可以理解我们都对成功叙事有疲劳有无力感，是因为现在的年轻人实在是被现实压得太久了。房价、职场、阶层的流动性，很多人都已经习惯性的觉得我努力是没有用的。
于是当我们看到一个真的向上流动的例子的时候，我们的第一反应很自然的是，这不是普通人能做到的。我明白这可能是一种时代的情绪的一部分，它并不是对个体的否认。我觉得因为没有人是从小就是认命的，即使我们是在多么卑微的环境里长大，哪怕我是出生在农村，在我的小时候我也并不知道有人是在大城市，有人是在出生跟我不一样的地方。哪怕我贫穷，可是因为我没有见过更有钱人的生活，我也不会觉得我的生活它就不好。好像不思考、不比较、不去看别人的生活，我们就没有那么多焦虑，我们仍然拥有希望。我觉得所谓的少年兴起，就是我们曾经如此的相信人定胜天，可是后来到底是什么把我们打趴下了，让我们无奈也好，放下也好，让我们认命了，让我们相信有一些东西它不是我们能够决定的。那么在这些无奈的背后，我也很想问，和这个世界交手的这许多年，你是否光彩依旧，兴致盎然？我希望你是的。听完许博士的成长故事以后，不能否认他的路径本身就是一个低概率的事件。他的时代窗口，大学扩招，香港的学术机会更开放，他的家庭背景，个人意志，遇到的好老师，所有的这些都是特例性的组合。但是我仍然觉得，我们也许不能复制别人的路径，但是他的成长逻辑、精神力量、思考方式，我认为都是可以学习的，都是可以参考的。比如说他的起点，我相信就比此时在听播客的朋友99%的人都要低。我虽然是在江西的一个3、4线的城市长大的，当我有一天去了大城市念大学，当我有一天在深圳工作，当我有一天在伦敦读书生活的时候，当我有了对大城市的定义和这个概念的时候，我才会知道说，哦，原来我是出生在一个小城市的人，原来我的认知，我的局限，甚至是我父母的认知，我父母的学识，都是受到了那个小城市的局限。可是当时当我面对面，当他轻描淡写的说到他农村的生活的时候，比如说他父母半夜2点钟起床要去摆水果摊卖水果的时候，比如说他家里的房子会漏水，只要下雨屋子里就是那种淹没脚踝的积水，然后皮肤都会发炎。比如说重男轻女的家庭，奶奶会给弟弟吃干饭，给他吃稀饭。我觉得其实我们对别人的生活的想象力还是太弱了。我也以为我能理解社会底层人的生活，我能理解农村人的生活，我能理解低保户的生活，但是其实我不能理解，当这些非常微小但是又非常具体的事情摆在我面前的时候，我发现我能在那一瞬间共情到，并且知道我理解的其实太少了。你要说论资源，论出身，论背景，高的有非常的高，难以企及的高度，就是我说的那种可能一个人奋斗的终点甚至达不到别人的起点。当然也有非常非常低的时候。我记得有一次统计局公布了一个什么数据吧，说是中国约有9亿人收入没有达到中等水平的收入。中等水平的收入好像定义是说月收入普遍不足3000元，这是中等收入哦，这不是低收入哦。然后我记得当我知道中国90%的人都没有护照，没有出过国的时候，其实这个世界的巨大的参差是超乎我们想象的。有时候我们看，至少我啦，我看朋友圈好像大家都在出国旅游啊，怎么会有90%的人没有出过国呢？其实我们是活在一个非常分化的一个环境中的，所以我们有时候会高估我们对别人的共情能力。我在之前有一期播客里，主题叫做你的勇气会带你抵达更辽阔的地方。我在那里有讲过一些我自己的故事，比如说我是如何从一个江西的3、4线城市，然后一步一步的来到了伦敦留学生活，这其中的困难艰辛也好，我那个时候会觉得我的起点很低，我会以为我只有一生的勇气。但是你在跟一些其他人对比的时候，你会发现至少我的父母他不欠债，我家的房子不漏雨，我其实也没有对至少是生计没有担忧过。
所以我更觉得许博士的故事可贵之处就是，我会好奇他如何在资源如此有限的情况下找到路径，这一点我觉得就非常的值得探讨，以及在他的幸运之外，他又是如何做到长期投入的。比如说从一个大学英语口语0分的人，到后来能够在香港的中学找到工作，成为一个英语老师，现在呢还能用英语写作，出版英文书，然后在英国的大学当教授的人，他非常非常的幸运，但是他也绝对不只是幸运。在所谓的运气背后，如何保持专注，如何面对逆境，如何理解慢的价值，这些在我看来都是主观能动性的一部分。现在很多人提到幸运这个词，往往都不是在描述别人的际遇，而是在表达一种深深的无力感。因为运气好听起来是一种随机的、突如其来的、不可复制的，好像是从天上掉下来的锦囊。它既不是努力换来的，也不是规则产生的，更不是我可以通过意志改变的，不是我好像说想要求好运就能好运的。所以当我们看到别人的进步，看到别人的成长的时候，我们可以说他只是运气好，其实是在说那不是我能做到的事情，那跟我也没有关系。我觉得这个背后藏着一种心理上的安全感，可能会有一点让人痛心。因为这句话，当我在说别人运气好的时候，我把别人的成功归结为他运气好，天时地利人和的时候，这句话背后其实藏着一种心理上的安全感，仿佛在说我过着我不太喜欢的生活，不是因为我不够努力，而是因为我不够幸运，不是我没有尝试，而是命运没有眷顾我。我觉得这听起来某方面是对的，它好像是理解现实的一种方式，但是它在某种程度上也是一种自我保护的方式，因为把一切都归因于运气，可以让我们暂时免于面对那些真正让人痛的东西。我曾经害怕选择，我没有在关键的时刻站出来，我错过了某个转身的机会，我没有为自己争取空间，我低估了自己，我不敢承担后果，我放弃了那些本来可能属于我的事情。所有的这些承认都太难了，而说一句运气问题要轻松的太多。所以我今天我自己也在思考，我想要怀抱一种谦卑又理性的态度，去探讨一下个人的努力和所谓的命运、运气之间，它到底是个什么样子的关系。我之前在分享我的故事的时候，我有时候也会看到一些听众的评论，比如说当我说到我的留学故事的时候，就会有人说你有钱；当我说到我这些年旅行过超过50个国家的时候，就会有人说你家庭背景好，你有父母托举。我从来不对这些事情做过多的解释，我从大学的时候起也经常被误认为是富二代，只是因为我在他们的眼中，我生活的没有那么焦虑，没有那么的紧迫。我一度的觉得说这也没什么好解释的，说明人家觉得你过得好，这也不是一件坏事。但是当我开始做自媒体的时候，当我在说我的成长经历，我遇到的困难的时候，当我发现有人把我的成长、我的勇气、我的探索，甚至我付出的辛苦、努力，全部都被简单的归纳为我有钱、我资源好、我运气好，其实都是对我的不公平，这种定论都是有失偏颇的。如果我们静下来，诚实的看一眼内心，你会发现不承认别人的努力，其实也是一种逃避。真正成熟的命运观，也许不是否认运气，也不是否认努力，而是能够温柔地承认一句，运气确实很重要。可是在运气来到之前，我们仍然可以做一些小而真实的选择。关于命运，我之前看过王德峰老师讲《道德经》的视频，我有一件事情印象很深刻，就是他说，如果到了40岁还不信命，那你的悟性就太差了。我呢还没有到40岁，但是我在渐渐的去领悟这件事情。我时常会去想命运这件事情，我会想我信不信命，或者是从我已有的人生轨迹、人生经历来看，这一路到底是运气更多还是努力更多。
其实我在录播客的此刻，我都没有一个结论。我希望听众朋友们也能去想一想，你一路走来，你觉得是运气更多，还是你的努力更多？这一点上，其实我非常矛盾。我有时候也觉得当然是运气更重要。不是说在风口上猪都能起飞吗？可是我又想，抓得住风口的人，他是不是也是足够的努力呢？比如说时代的风口，它其实吹向了每一个人，可是为什么有人就能抓住，但是有人就错过呢？如果一切都是命运，那我们的人生是不是从一开始就被分好了层级？所有后面的后续不过都是演完既定的剧本，是这样子吗？如果命运真的能完全决定一切，那为什么同样的起点会开出完全不同的人生呢？最近我们都说消费在降级，收入在减少，但是还是有人能在这个时代赚的大钱。我也想知道到底是为什么呢？真的他们就是运气好吗？他们就是撞到了吗？他们就是命里有此大富大贵的剧情吗？事实上，当我们去读名人传记，当我们去了解成功的人，去理解那些在时代里脱颖而出的人，每个人的人生轨迹都是一条艰难且低概率的路，大部分时候我们是无法复制的。每个人的成功都有他的时代背景，可是时代背景这件事情，它就是一个时代的人都共享的呀。为什么有人在这样的时代背景里能做出更伟大、更超越性的事情呢？我有一个暂时的比较简单又比较粗浅的结论，就是无一例外的是，他们的努力都配得上他们的运气。所以我觉得故事的价值不在于让每个人去复制它，而在于它打开了另外一种可能性，那就是一个人在有限的结构里，仍然可以通过努力、机遇、坚持、兴趣，让自己走向更大的人生。这也是我想做这期节目的理由。命运和努力的天平，我仍然没有找到那个我笃定的答案，但是也许我们接下来抽丝剥茧，在节目的最后会有一个结论，说到底是努力重要还是运气重要，到底哪一个是决定性的？也许我们不会有那个答案，但是我觉得我们在这样子的讨论里，如果有一点点启发，它就能够帮助我们去活成一个更好的样子。我自己也有过那种觉得别人的成功只是他更幸运的时候，我也有过觉得命运不公平、资源不公平的时候，我也有过深深的无力感，觉得命运半点不由人的时候，但是我也有过那种非常激昂的时刻，觉得我不认命，我不甘心，我不服输，我不相信我的人生就是这样的时候。这样的时刻往往帮助我找到了一个突破口。当然我觉得大部分的人就是在这两种情绪中切换，今天觉得我命由我不由天，明天觉得算了吧，我还是躺平吧。我们肯定会在这样子的波动里一点点去校正我们的生活，这是没有问题的。我们未必需要一个非常确定性的答案去指导我们的人生，只是在今天的我经历过一些事，经历过一些思考之后，我想分享我此刻的一个感悟，就是也许我们和命运不是谁支配谁的关系，而是共创的关系。我自己也有过那种我觉得我跟命运是对抗的关系，他要我去那儿，我非要往左。但是时至今日，我找到了一种更舒服的状态，就是我说的这种共创的感觉。我们像是战友，我们像是朋友，他是我的托底，我是他的彩蛋。我想分享几件我自己的人生经历里有过那么几次，我有一点点感受到了什么是命运。第一件小事呢，是航空公司来我们大学招聘，这就是一件非常偶然的事情。公司去学校校招也不是一件多么特别的事情吧，但是这个偶然的事件它就是这样子发生了。也像许博士说的，那个香港的大学去他们学校招生，这都是不由自己控制的。可是哪一方面是由自己控制的呢？我得到了这个信号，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我至少愿意跟这个机遇手牵着手往前走一步。这一小步的尝试也许就是命运的某个转机，谁知道呢？我记得当时航空公司来我们学校招聘，在这之前我从来
没有任何一秒钟我的脑子里闪过我和空少这两个词有任何的相关性。我从来没有想过这是我会从事的职业。我当时本科学的是戏剧影视表演，当时年纪还是太小了，完全没有想过这个行业是多么的残酷，多么的大浪淘沙。中戏北电的学表演的毕业出来，一个班里都未必能真正的出几个演员。当时的老师其实就有跟我们说，我们一个班里最多只会出1、2个演员。我今天时至今日，我们毕业了10年，我们班里没有一个真的是我觉得能够成为演员，甚至是仍然还在从事表演事业的人。所以站在这个10年的关口去想，这一切是命运吗？当我们开学的第一天，我们就知道整个班里最多只会有1、2个人成为演员，但是我们仍然要花4年的时间去学习这个，这是宿命吗？但是当时我们年纪小，我们听到这种话，我们仍然会觉得说，有一个人为什么不会是我呢？今天回想起来会觉得，我靠，这个人真蠢，挺傻的，一看就是没有受过社会的毒打。可是我还有一点觉得很羡慕他，有人可以这样不信命，不相信别人说的，他要自己去试一试，哪怕是花4年的时间去试一试。这种所谓的蠢，这种所谓的一身莽劲，我其实是有一点羡慕的，因为我会发现自己，我虽然仍然勇敢，但是我是越来越现实的。这是所谓的成熟吗？我不知道。但我有时候回看自己的过去，有些时候荒唐，有些时候愚蠢，但是有些时候还蛮可爱的，就是那种初生牛犊不怕虎的感觉，那种少年的心气，那种就是觉得人定胜天，你说了不算，我说了才算，那种心比天高的傲气，现在真的是所剩无几了。反正简单来说，就是这样一个招聘的机会出现，我就觉得挺好玩的。我们班里几个同学就去面试了，最后只有我真正的变成了乘务员，一个我从来没有想过的事情，就这样可以说是随机的或者是偶然的，就是发生在了我的生活里。我当时我也不觉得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很大的事情，这不就是一份工作吗？可是最后我因为这样一个微小的起点，我有了去各个地方旅游的机会，我的眼界，我的视野第一次有了一个小小的门缝被打开了，然后它激发出我的一些爱好，比如说拍照啊，写点小文字啊，然后我开始记录，我开始发社交媒体，然后我就变成了博主，然后这个东西就变成了我的副业，然后我也拥有了一个我到现在还在使用的东西，就是创作的能力。这一切是何其的幸运，我自己也觉得自己很幸运。可是这一路有没有我的努力啊？我们当时去面试乘务员，3次面试，最后一次体检，那次体检还是脱光了。我们分批一次进去20个人，在一个很大的教室里，然后前面有一张桌子，就是那个最后一轮的体检，应该是一个医生吧，他就坐在那个桌子那儿，然后我们所有人就围着3面墙站，然后那个医生就说向后转，我们所有人就面对墙，他说把衣服脱了。我从来没有见过这种情况，然后我们就面对着墙，然后我就看左边右边的人说什么意思，但是隐约的知道是体检，然后我们就开始脱，但是脱到内裤的部分大家都犹豫了，就是在想说脱掉衣服就好还是要脱光，然后那个医生就说全部脱了，脱光，然后大家又啪啪啪，当时就是20个人裸体站在房间里，医生就戴上手套开始一个个人体检，还让我们做出一些非常令人害羞羞耻的动作。我从来没有同时见过这么多裸体，然后又是在一个那么严肃的场合，我们一丝不挂，就非常想笑，但是你又不能笑。 anyway 我怎么扯到这儿了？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其中你能过面试，一定也有你的努力，你的积累，然后进了公司之后学习的能力，对吧？它还有不停的考核，然后英语的能力，它能决定你能不能飞国际航班，然后你待人接物的能力会影响到你的晋升，你的团队合作的能力会影响到你考核，
你的业务等等，就是说没有一件事情是只是幸运而已。幸运也许帮了一点忙，但是更多具体的小事它其实都是靠人来完成的。我幸运，但是我也贵在争气啊。我当时要辞职留学的时候，周围的人都不看好，家里人反对，我自己其实也很迷茫，我也很不确定。可是我当时就是心里憋着一口气，一方面我是觉得我的人生不可能只是这样，另外一方面我也是不停地告诉自己说，人呐，贵在争一口气。我那段时间是真的非常非常的拼，我高考都没有那么努力，准备雅思的时候。所以当人简单的说我只是幸运的时候，我是有点不服气的。我觉得那我的努力算什么呢？在这些故事里，我渐渐的明白，运气跟努力它不是排他的，它就像两股绳交织在一起，缺一不可的。所以我开始有一点点体会到跟命运共创是什么样子的感觉。然后还发生过一件有点悬的小事吧，就是我忘了我是在大3还是大4的时候，那个时候在珠海读大学，我有一个女生朋友就跟我说附近也不近了。我记得当时坐公交车坐了1个小时，去了一个穷乡僻壤里。那个女生朋友跟我说，那里有一个非常灵验的一个算命的人，她说我要不要跟她去算命。我其实从来没有算过命，我对此也不是特别感兴趣，但是那天就是无聊吧，也没有什么事可做，那我就跟她结伴就去了。她先算的，然后那个人就是准确的说出了她小时候出过车祸，然后那个女生说她以后会嫁给一个有钱人。然后我看到那个女生的表情，她很惊讶，因为她算出她小时候出了车祸这件事情就很具体，以至于她在说她后面会怎么样，会嫁人，会从事什么样的职业的时候，这个女生都非常相信嘛。我就想说我去都去了，那我就算一下。我其实已经忘了她到底说过一些什么，我只是对一件事情特别的记忆犹新，就是她说我命格里有3匹马，我将来会去到很远的地方，我会出国。你知道在我的20岁之前啊，我光是想象我从我的江西老家去到广东珠海读书，这个距离就已经用尽了我的想象力。当他说我会出国的时候，我的脑子里是没有这样一件事情的。我想象不到我为什么会出国啊，我出国去干嘛呀？我也想象不到什么是国外啊，就是这件事情离我非常非常的遥远，所以他一闪而过，但是他还是留下来了，以至于在好几年之后，我想要出国留学的时候，我开始想起那个算命大师说的话，他说我的命格里有3匹马，结果今天真的是被他说中了，我真的去了很远很远的地方，而且我停不下来。这3匹马他到底要带我去哪儿？你看我去了这么多地方旅游，我越走越远，我好像有一种被他说中了的感觉，有一点悬呢。可是这个悬是概率问题，还是说我们的命运真的在某一些情况下有一部分是被固定的，被写下的呢？他还有说另外一件事情我记得很清楚，这件事情呢接下来可以验证一下。他说我的36岁会是我人生的一个小高峰，我一直在期待着这件事情，人生的小高峰它是什么样的，以我现在有限的想象力，它可能是那样的。但是我相信命运它不会那么容易被你猜透的，就如果真的有命运这件事情，我们的人生有剧本的话，就像10几年前我去面试南航的时候，在每一个我的想象力无法到达的地方的时候，命运都为我打开了一个照明灯。当我只能看到眼前10米的时候，那个照明灯照到了100米，瞬间就有一种开阔的感觉。还有一件小事发生在近几年，我来英国读完研究生之后，我其实是准备回国去上海发展的，我也非常喜欢上海那座城市。我当时把东西都已经打包了，我住的房子都退租了，我把东西都已经寄回国了。之前听过我播客或者是看过我的小红书置顶那篇文章的朋友都知道，我所有寄回国的东西都寄丢了，非常的让人生气。就是我已经没有后路，我就是要走的，半只脚我感觉都已经跨出去了，要走了的时候，有一个机会突然出现，要把我留下。就是你自己什么也没做，可是
命运就丢给你一个选择题，说留下 or not。我当时很诧异，是因为我很多的朋友他都非常的想留下，但是我们那个时候是特蕾莎梅在任的时候，他对留学生还有移民的收紧的非常严重，所以非常非常难能留下来。现在还有 PSW 签证，就是毕业后给你2年在这边找工作，我们那个时候都没有。所以我从一开始我就没有挣扎，我从来就没有想过我要留下来。我一开始的预设就是说，我这一年就是来读个书的，来体验一下生活的，来放一个长的假，来感受一下不一样的环境的这样子的一个经历。这一切结束的时候，我就会回到我原本的生活。但是你万万想不到，有些事情它就是这样发生的。我甚至在我回想的时候啊，我有一种非常宿命化的想象，就是当时的我并不是我选择留下的，而是我被选择的。这一切来得太快，推着我走。我真的有一种好像我的主观能动性占的比例非常的低，这一切就是顺水推舟的发生了。以至于后来我有一次在跟我爸聊天的时候，说到我在这边的生活，我说我很多朋友想要留下来都没有留下来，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要留下来的人最后却留下来了。我说命运真的很弄人，但你知道我是怎么样可以留下来的吗？我爸说你一定非常的努力吧。我想了一想说不是，我说我感觉这好像是我命运的一部分。我当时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会这样讲，但是我隐隐约约的就觉得人生的剧本里，可能我跟伦敦的缘分没有尽，或者是可能我有新的缘分要在这里展开，总之就没有到结束的时候。那在这一件事情上，可能命运的成分就大于了我个人的努力，个人的选择。我为什么说人生是选项的艺术？是当我有一天回头看，我看见我人生的轨迹歪歪扭扭，歪七扭八，可是这个弧度，这个歪的角度是怎么造成的？好像是我的选择造成的。比如说我为什么会选择去学表演，我为什么又选择去当乘务员，我为什么又选择去留学，我为什么又选择了英国，就是这条歪歪扭扭的路好像有很大部分是我的选择造成的。当我说人生是选项的艺术的时候，并不是说人生像一个自助餐，好像在这里你永远都能够挑选到自己最喜欢的，但是其实并不是那样。大多数时候我们并没有那么多的自由可以选，我们只是站在一个有限的并不完全理想的坐标系里，试着在这个范围里挑挑拣拣，然后找到一条可能最适合自己的分支。我们并不是在挑选完美，并不是在寻找那个人生的最优解，而是在从有限中做出最贴近自己的决定。所以关键可能不在于我能不能拥有所有的选项，而在于在命运给我的这些选项里，我选择了什么。那什么又叫与命运共创呢？我是在近1年开始尝试冥想。最开始呢，我只是想放松我的大脑，放松我的思绪，把我的意识更多的停留在当下，去寻找一种放松，一种空的感觉。到后来我就开始了解到，在冥想的世界里有一个概念叫做高我。高我简单来说就是字面上的意思，就是高于小我。小我可能是情绪化的，可能是冲动的，可能是带着许多惯性在做决定，在做决策的。可是高我似乎是一个更有全局观，更有远见和视野的一种存在。它不仅能看到此刻我所身处的泥沼也好，境地也好，它好像还能看见过去走来的那条路和未来也许会到达的那个地方。我一开始会尝试有一种很玄的说法，说和高我连接，然后它会给你指引。目前在高我这一块，我倒是没有得到特别玄的，像那本书《与神对话》一样，我没有听见那个声音，我没有听见那个神性的声音，来自宇宙还是来自命运还是来自高我，我目前是没有这种体会。但是当我知道如果有一个高我的话，
我就开始明白说，于这个世界上我并不是孤苦伶仃的个体，我得到了一种被照看的感觉。你们知道天使数字吗？就是那种比如说重复的数字，或者是你的生日数字，或者是任何跟你有关联的数字。有人说当你看到它的时候都是高我在跟你沟通，我觉得可能也是一点心理作用吧。在我知道这件事情之后，我经常会有意识的发现，我点开手机它就是11:11、12:12，我有时会看到门牌号，它可能就是我的生日423。这些数字的出现就是会让我停顿那一秒，那一秒会让我愣住，愣住的这一秒也许就是你跟高我的管道疏通的那么一刻吧，我也不知道，听起来有点悬。我也不希望本期的走势就是特别的缥缈不着边际。总之，虽然我没有遇到过一些超现实的体验吧，但是我仍然相信在微小的个体之外，也许有更高的智慧的存在。我能感受的这种与命运共创的感觉，它可能是一种更成熟、更温柔、更现实的命运观。它不同于宿命论，它也不同于那种鸡汤式的说努力就能改变一切的，它更像是一种合作关系。就像是我说的那种，我们握手言和，我们是合作伙伴，我们合作共赢，我们共同在这个世界的这个游乐场里玩得精彩，玩得尽兴。我觉得就是这样一种关系，让我觉得生活是既美好又充满期待的。当我的生活里的支点越来越多，就是不管这些到底存不存在的东西越来越多，当我的思绪的支点也好，当我生活的支点也好，越来越多的时候，我会开始发现这些支点把我的世界给撑大了。我开始终于觉得这个世界有一点点好玩了的时候，就是在我的世界开始扩张的时候，也是在我手里的筹码越来越多的时候。当然这个筹码它包括经济，也包括精神上的，也包括眼界、阅历、思考问题的方式，所有的这些它都包括。我开始有一个力量去思考我惯性的思考模式。我们待会儿也会聊到业力惯性，我觉得这也是非常精彩的一点。我想起哲学家荣格说过的一句话，潜意识决定人生，而我们却称之为命运。也许所谓的命运它可能只是一种底色，而人生是我们在这个底图上不断重新描绘出来的图案。你不能选地图，你不能选起点，但是你可以选路径。来到命运的起点啊，有些地方它确实不是我们选的。当我们谈人生是选项的艺术的时候，最需要承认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并不是在同一块棋盘的方格上开始人生的。残酷的就是，有人一出生就在罗马，也有人天崩开局。你没有选择你的出生家庭、父母，你也没有办法选择你童年被养育的方式，你没有选择你生活的时代，你也没有选择你的智商、天赋、你的能力、你的外表。从心理学上的角度来说，这都叫前置条件。所以人类的出发点本来就不是白纸，而是带着天生的不平等。我们甚至都没有选择过我们要被出生，我们就被丢到一个没有征询我们意见的世界里来。但是我们慢慢的探索出一条属于自己的路。我觉得这件事本身就非常的具有神性啊。如果说生命是奇迹，那我们的出生本身就是在跟奇迹共创。我觉得承认命运的重量就是理解人生的第一步。的确有人出生就背负着债务，有人出生就含着金汤匙。我们承认命运中有这些不可控的部分。当你终于能对自己说一句，很多时候我已经做得足够好了，你不需要和别人比较，你不需要跟随社会时钟、世俗的时间表，这就已经是承认命运的重量。玄学里说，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这里的莫强求并不是放弃，而是我们接纳并尊重我们真实的边界。可能我这一生的财富它就是有一个定数在的，
可能我这一生的成就它也是有一个定数在的。可能有些人赚了很多钱，最后一无所有，很多人得到了名声又失去它，很多人在晚年大器晚成，可能这些都是命运。但是当你停下与你自己为敌的那一部分努力，你才真正的有能力开始做选择。幸运的事情就是不管我们的出身怎么样，我在心理学上看到一个观点说，一个人的人生质量常常不由资源多少决定，而是由感知选择的能力决定的。那些能主动的深思熟虑的做选择的人，会拥有更稳定的能动性，也更容易走出属于自己的那条路。他的意思就是说，出身高低并不能完全决定我们的人生走向。就比如说很多有钱人家的孩子，阶层高的孩子，他也会容易出现脆弱和虚无感，他可能这一辈子他都无法超越他的父母了。这些很多都是一种隐形的精神压力，但是我们未必能看见。我们可能更容易看见的就是贫穷、社会阶级的低下，这些是非常显而易见的。在这里我必须提到一本中国传统文化中最重要的命运学著作《了凡四训》。其实我之前一直很想找机会跟大家来聊一聊这本书，也许未来会再把它做成一个更扩充的专题吧。今天呢，就稍微来介绍一下这本书。我觉得这本书它并不是玄学，它也不是教人去烧香拜佛，它是一个普通人对于命运到底能不能改变这个问题做出了一个非常真诚也非常震撼的回答。这个故事背景呢，就是一个主角了凡四训的作者袁了凡，他是一个被命运预言铁板钉钉给写死的人。他年轻的时候遇到了一个算命非常准的先生孔先生，然后这个孔先生呢，他就很直白地列出来了袁了凡一生的走向。比如说他一生没有科举功名，他这辈子只能当个小县令，以及他会在53岁寿终，然后他子嗣稀薄，然后他终其一生就是平平无奇。你知道这个命运判决书它准确的惊人，因为它更精确，你就会觉得它好像更准确。所以主角袁了凡他也开始相信人生的一切皆是注定。然后他做了什么呢？他放弃了努力，他也放弃了学习，放弃了争取。他不管想做什么，他都告诉自己，反正命里也没有这一切，那我的努力不就是一个笑话吗？他的人生就这样进入了一种 NPC 模式。NPC 就是游戏里面的那种非玩家角色，玩家角色是我们可以控制的主角，而 NPC 它就是命运埋藏在其中的一些人物，我们碰到它可能只是给我们一点装备，给我们一个指一条路等等，这就是 NPC。 然后袁了凡在知道自己的命运之后，他就变成了一个 NPC， 只是按照命运给的剧本负责走完流程。但是他也出现了转机，袁了凡后来遇见了云谷禅师，这个时候他命运的缝隙开始慢慢的被撕开。这个禅师对他说，你之所以被命运牵着走，是因为你没有自己的心念，你按照了这个算命先生给的剧本活，命运当然就按照算命先生的话走了。这句话就震惊了袁了凡。云谷禅师告诉他，命是定数，但是运是变量，心念一动，万事皆动。你想要什么果，你必须先要种下对应的因。这也是了凡四训的核心精神。命是初稿，运是修改权。你没有放弃选择的权利，也没有失去改写的能力。所以说，如果有命，它可能就是一个大概的脉络，它可能就是一个我们读一本小说之前，它只是一个故事梗概。可是运就是在这个过程里，我们如何用丰富的体验，用我们充沛的情感，用我们这一生遇见的人、完成的事、达成的目标，去扩充这一本属于我们的小说，这一个我们的剧本、我们的故事。它的精彩与否不在故事梗概里描述的这个人的开头和结尾是怎么样的，而是在这个过程里有血有肉的人生经历。这个人是如何不被打倒又再次站起来的，这个人是如何与别人相爱或者与别人分开的。我觉得这些故事是比一个人的成就是更动人的。
了凡四训的主要精神就是说，命运是不完美的，但是人也不能认命，以及如果你的生活里有一个你不喜欢的果，往往来自你自身没有察觉的因。这也是我觉得让我醍醐灌顶的一个观点，就是说业力惯性。业力是什么？你的情绪习惯、反应方式、做事的模式，甚至是你逃避问题的方式，它都会把你推向相似的结果。你想要得到新的结果，你必须要从某个地方开始挪动脚步，改变方向，调整因果。人有自己的业力，家族也有家族的业力，所以我们会继承到父母的一些习惯，我们有时候也会不可避免地重走父母的一些命运。当你活在业力的惯性里，你的命是可以算准的。但是什么时候命是算不准的？就是当你不断超越这些业力的时候，这个惯性在你这里刚要开启，就被你觉悟了，被你超越了，你的命运就开始松动，开始改变了。有一句话叫做未完成的课题会反复出现，直到你给出新的答案。我有时候遇到人生的困难的时候，我也想逃避，我也想一走了之，我也想不去面对它，我也想冷处理。可是你的确会发现它就是会反复的出现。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有时候会感受到一种循环。比如说我们跟伴侣的关系，有时候会特别像我们父母相处的关系。我看过一个有一点残酷的调查，他说在父亲家暴的家庭中长大的女性，成年后的伴侣也可能是施暴者，这个可能性是很大的。因为在童年时期经历过父亲家暴的人，长大以后更容易在亲密关系中重复同样的模式，对施暴者产生一种熟悉感，或者是在无意识中被这种正常化的家庭动态所吸引，从而倾向于选择家暴的伴侣。所以业力它是也有代际传承的，我们对待父母的方式可能就是父母对待他们的父母的方式。总之这一切它都以一种可能我们不能察觉的方式存在在我们的身体里，这就是我们面对问题的方式。我们是风险偏好高的人还是风险偏好低的人？我们是求稳定的人还是我们是一个爱冒险的人？所有的这一些决策，这一些判断，这一些我们看待问题的方式，它都在悄悄地决定着我们的命运。你的迟到，你的懒惰可能就会让你不知不觉错过机会，但是你的善良，你的乐于助人，可能就莫名其妙地帮你开启了一点新的好运。这也是了凡四训里给出了一个改命最直接最直观的一个方式，就是多做好事，用你的行动改变未来的走向。我在想，也许多做好事在佛教里或者是在某些宗教里，它是一种积德，一种给自己积福报的方式。可是在真实的世界里，其实有善心的人，时刻想着帮助别人，爱做好事的人，他往往看待这个世界的方式也是温暖的、善良的。所有的这一些，他会潜移默化地改变我们对问题的思考方式，我们解决生命中难题的方式。我们是把它当作挑战，还是我们当作一种被命运的刁难？有人说修行人的命运是算不准的，因为他们每一天的功课都是克服业力。所以我在想，这就是一个功课，不断地提醒自己要超越，这就是一种消业。何为超越？就是今天的我可能早上匆忙要出门要去上班的之前，随手打翻了一个杯子还是怎么样，然后我就开始带着这个不高兴这样子的惯性去度过了一天，然后在职场中也觉得哎呀怎么什么都不顺，还是说一件事情发生我就把它一件事情给放下，这都是不同的心态带来的改变。也许每一次选择，每一次偏移，每一次觉察，都会让未来的路径发生一点点的变化。就像了凡四训告诉我们的，我们每一个人都不是命运的 NPC， 而是握着人生剧本的共同作者。你也许写不了开篇，但是你可以重写中间，甚至重写结尾。在这本书的最后，
袁了凡也改变了自己的命运，他也活得更长，他也拥有了更高的成就。书里袁了凡的改命方式就是不断的做好事，但我想我们也许可以把它稍微的扩宽一点。我觉得人生的分叉点是那些看似微小但是却会改变未来的决定。因为我们一直在谈论命运能不能被改变的时候，它非常的宏大，很多人的脑海里可能都会浮现是一些巨大的节点，比如说换城市、换行业、换伴侣、换赛道，好像人必须得脱胎换骨，多么的自律才能改写我们的命运。但是真正改变人生的分叉点，它可能就是那些非常细微，你当时完全没有察觉，甚至觉得根本就无所谓的瞬间。也许发生在当你选择不再逃避的那一刻，可能不是立刻鼓起勇气，只是对某一件一直在拖延的事情觉得说，今天我还是把它提上日程吧。这一点的主动性，你不知道它会带你去到哪里，但是也许它就让你从你的命运的惯性里往外挪动了1厘米。而人生的改变可能就是这个一点一点的1厘米所组成的。也许也发生在当你第一次愿意表达而不是保持沉默的时候。我通常觉得人越长大越成熟，我们对很多事情都有了很多现实的思考。比如说我也会觉得朋友和伴侣只能筛选不能改变，因为我觉得人有些性格底色是定性的，合不合得来很难通过磨合来改变。但是如果有那么一次你觉得你不轻易的放弃一段关系，你不再保持沉默，你可能愿意沟通，愿意表达，愿意敞开心扉，愿意接受可能会受伤的风险，可能这一次的真实的表达就会让你挽回一段关系，这段关系也许带给你什么更多的东西，谁也说不准。也有可能是第一次为自己争取，你从来是一个不争不抢的人，但是这一次你决定争取一次加薪的谈判，你决定不再迎合一段消耗的关系，你决定申请一个你觉得你可能够不上的机会，你决定鼓起勇气去另一个城市重新开始。这些举动往往都没有立刻的回报，但是他们都会悄悄地改变你的人生方向。因为从那一刻开始，你的人生不再是被动的被安排，而是你在小范围内的参与其中。我自己很多人生的转折也是发生在，比如说当我选择离开不适合自己的地方。我觉得世界之大，人待在错误的环境里会不停地怀疑自己。当你终于去到对的土壤的时候，你才会恍然大悟，说我怎么没有早一点来啊？命运的改变可能也发生在当你开始照顾自己的身心，睡早一点，吃好一点，休息一下，散步，写日记，读一点无用的书，练习察觉自己的情绪，练习把注意力放回到自己身上。这些行为看起来微小，而且跟改变命运毫无关系，但是他们会重建一个人最重要的能力——自我恢复力。一个能够自我修复的人，人生自然会在长期的时间里往更光亮的地方偏移。改变命运的时刻也有可能发生在当你选择更像自己的活，你终于不再做那个别人期待里的自己，你不再把人生交给他人的目光、他人的标准、他人的恐惧、他人的焦虑。那一刻看似什么都没变，但实际上一切都在变。因为你从被生活、被外界的期待推着往前走，变成了你自己选择往前走一步。命运的偏移就是在这么缓慢、安静、悄无声息的过程里，悄悄地发生了改变。往往它不是沸腾的，它是细水长流的，它不是巨变的，它是一点一点的。所以真正的分叉点不是什么大动作，而是意识的微小偏移。你会发现后来那些活成了自己喜欢样子的人，无一例外的都做过这些小小的偏移，多问了一遍自己想要什么，放过了自己一次，认真了去做某件小事，宽容了某种情绪，勇敢了一瞬间，学会了说不，学会了表达需求，学会了照顾自己，学会了为自己争取一点空间。所有这些微小的动作，它都让命运从原来的轨道上哪怕偏离了1度，1年看不出来
3年隐隐约约能感觉到，5年10年之后你回头看，你已经站在了一个完全不同的人生位置。我觉得人生里最值得做的选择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他们不光改变结果，还改变了你是谁。我真的觉得选择其实比我们想象的重要，拥有选择也比我们想象的要幸运。我们在人生其实每天都要面对无数个选择，比如说我选择16+8这样子的生活方式，就是在8小时内进食，在16个小时内不吃东西，然后我一天就只吃2餐，我不吃早餐。前段时间我在跟一个生物学博士聊天的时候，我就问他16+8到底对身体有没有好处，因为这个事情就是一直争论不休。有些人说长期的断食它可以打开人的细胞自噬的通道，让人更年轻更轻盈，然后也有人说不吃早饭伤肝伤胃，然后伤身体。这个生物学博士就问我，他说你实践了这么久，你是什么感觉？我坦白讲，我大概已经有将近2年的时间吧，都是16+8不吃早饭。我最直观的感觉是，我习惯了之后，其实我上午是不会饿的，我会喝一杯黑咖啡，但是我不会饿的。然后我在处理一些脑力劳动的时候，我会觉得很清醒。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我其实没有感觉到细胞自噬啊，或者是身体健康啊，然后我也没有什么减肥的需求。我最大的感受就是不吃早饭这件事情减少了我生活里非常多的决策成本。以前就是每天都要想明天早上吃什么，因为你前一天你就要想嘛，明天早上吃什么，然后要不要前一天就准备好。但是我不吃早饭之后，这个选择就从我的生命里消失了。当然这个选择是一个无关紧要的选择吧。最后的结论呢，就是有些人的身体适合16+8，有些人的身体适合3餐，这些还是看个人。但是我就是想说，人生里有大大小小的选择，小到你要不要吃早饭，早饭吃什么，大到你要在哪个城市生活，你要跟谁共度此生，你这辈子要从事什么行业什么领域，你要在哪一个领域深耕自己，对自己有什么期许期待，就是非常多大大小小的选择。我觉得选择未必有好坏，但是它一定有一个大方向。我们之前也做过一期播客，名字就叫祝你在无数个选择中走向自己。对我来说，好的选择只有一个标准，就是它让你更靠近你自己。细分来说，我觉得当你做一个选择的时候，去考虑这么几点，去做那个让你感觉更像自己的选择。有一些选择呢，可能是左右为难的，但是你可以以这个标准去看。因为一个真正会改变人生的选择，它通常会让你感觉更自由了一点，更诚实了一点，离自己更近了一点。这种感觉是非常重要的，它在某种程度上，它就是验证了对这件事情。你选择越像自己的事情，你的人生就越不容易走偏，这比任何正确的选择都更重要。其次就是选择那个能让你未来多一个可能性的选择，这个可能性并不一定指的是赚更多的钱，而是指增加未来的弹性。比如说学一个技能，改善你的身体，建立一个稳定的情绪系统，建立一个自我支持系统，维持2-3段吧值得深交的人际关系、亲密关系，去一个让你扩张视野的地方。所有这些看似小的选择，它的背后其实都是为未来的你打开一道新的门。这就是我说的，去选那个可以给你增加可能性的选择。当你面对艰难的选择的时候，你就问自己，这个选择会让我未来更自由，还是更被困住？当你这样问的时候，你是不是已经有一点点答案了呢？还要去做那个让你和自己关系变好的选择，还有去做那个能让你从恐惧驱动转向价值驱动的选择。恐惧会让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稳定但压抑，安全但空心，舒适但是活得越来越窄。所有人都赞同，但是你并不快乐。而价值会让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可能有风险，可能更慢，
可能需要关键的勇气，但是会让你的人生更有方向感。判断的方式就是你是因为害怕才做这个选择，还是因为你真心的在乎。我自己观察我自己，很多时候我都是恐惧驱动我在做选择，包括人们对不合群的恐惧，所以我们会倾向于去做一个大多数人都会做的选择，这样好像会让我们更安全更合群。但是如果这个选择所有人都赞同，但是你并不快乐，那你没有必要委屈自己去迎合大众，其实没有人会被迎合到，你反而去做自己，走出自己的路，你的光芒会自然的散发出来。我觉得我会被特立独行的人吸引，我会被非常坚持做自己的人吸引。我相信我也渴望成为这样子的人，我相信也许你也值得成为这样子的人。然后就是去做虽然难，但是事后会感谢自己的选择。你想象一下5年以后的你，回头看现在这个选择，你会对自己说什么？你会说，幸好当时我离开了，幸好我当时勇敢了一点，幸好我当时没有再勉强自己，幸好我坚持了。如果你会这样说，那说明这就是一个对的选择。这也是我在实践之后，我回看我辞职留学的过程里，我会对自己说的，幸好我当时这样做了，不管多难，幸好我做了，那就说明我这个选择其实是对的，是无愧于心的。我再来总结一下，大家以后可以参考，当你面对两难抉择的时候，某一个选择是不是值得做，值不值得承担代价，值不值得坚持，可以有这么几个判断标准。首先，让你感觉更像自己的选择；其次，能让你未来多一个可能性的选择；还有，能让你从恐惧驱动转向价值驱动的选择；以及最后，虽然难，但是事后会感谢自己的选择。当我们以后碰到两难的抉择的时候，我们可以以这样的标准去拆分自己。在这个过程里，我觉得我们就能接近今天想要说的这个说法，人生是选项的艺术。我们在每一次的选择里，都会一步一步的走向那个真实美好的自己。最后呢，再来给大家一点点我们也许可以着手就做的一些小小的方法论，因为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有人会说，我现在的条件就这样了，那我还能做什么？我可以从哪里开始？我觉得这个答案其实并不在宏大的梦想里，它就是在我们今天说了很多你每天都能碰到的小动作、小偏移里。比如说，从习惯性的反应转向选择性的回应。我们刚才说业力惯性，就是说我们其实很多的选择都是无意识中就已经做出的选择。比如说遇到冲突就逃避，我也是一个典型的回避型人格。比如说受到否定就会沉默，受到打压也不会反抗，有机会降临呢也会怀疑自己，遇到了压力会自我攻击，面对了重要的事情呢反而会拖延，遇到了情绪，遇到了不公平的事情呢会忍下去。其实这一些可能都是惯性，都是我们生活了这么多年里我们的处事模式。但是我们能不能把这些自动驾驶模式稍微做出一点点转换呢？下一次出现类似情况的时候，停顿1秒，我们问自己一句，我能不能换一种回应方式？那这个反复出现的课题，它是不是就能也放过我呢？哪怕你只是从逃避变成先深呼吸，然后有跟自己对话的空间，这些都是一些命运的偏移。偏移久了，它就会变成突破。第二点是，可以让自己的输入变得干净一点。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很多人觉得自己生活没有动力，不是因为我们懒，而是因为我们陷入了某一种系统被堵住的状态。如果你每天输入的都是碎片化的信息，高强度的刺激，短视频、爆款内容，你的注意力当然是会被切碎的，人生有时候也会因此而停滞。这是一个温柔但有力量的一些小行为，比如说每天读10分钟真正的内容，
可以是小说，可以是文学，可以是哲学，可以是一篇深度的公众号，然后少看一点短视频，少给别人评价你生活的权利，把注意力从外界拉回到自己身上，听一段能让你变安静的音乐，尝试冥想，然后和一个让你真正放松、让你感到安全的朋友进行一场对话，这些都非常的微小，但是这些做法呢，它会开始让我们输入一些让我们变得平静和宽广的东西，在这一点一滴里，命运也会开始慢慢的偏移。然后就是做一点不为了结果的事情。人生最轻柔也最深刻的偏移，往往来自那些无用之事。我记得小时候我想学钢琴的时候，妈妈就会说，你又不当钢琴家，你学钢琴干嘛？我其实很多时候我都会被这种无用论影响。当我有爱好的时候，我也会想，这有什么用呢？我自己也会冒出这种声音。但是在谋生之外，在我们生而为人的处境当中，我觉得正是那些无用之事，让我觉得我活得像一个人。比如说，读一本没有什么用的书，不是成功学，不是方法论，就是一本没有什么用的书。比如说，穿一件让自己开心的衣服，它不符合任何人的评判标准，别人的审美，它只是让我觉得愉悦。它可能不好看，但它很舒服，那我开心就够了。比如说去公园坐10分钟，比如说随便写点什么，比如说开一档也许没什么人会听的播客，比如说拍几张照片，比如说给自己买一束花，比如说把房间再整理一下。这些举动呢，都跟改变命运无关，但是它会改变你的状态，而状态就是命运的底层结构。你相不相信，一个状态好的人，他的路自然会慢慢的变开。最后，我觉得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学会把选择从别人希望的转向我真正想要的。这些选择就是命运偏移最核心的机制。很多人之所以觉得人生是重复的、闭环的、无解的，是因为他们一直都在做别人希望他们做的事情。父母希望你稳定，同事希望你合群，伴侣希望你顺从，社会希望你优秀，外界希望你拥有某一套成功的模板。但是改变命运真正发生在什么时候？发生在你第一次问自己，那我呢？我真正想要的是什么？这句话一出现，它就会重新排列你人生的优先级。一旦这个优先级变了，你的命运自然的会跟着改变。所以呀，朋友们，与命运共创的结果从来都不是成功，而是成为自己。成功是这个时代外加在我们头上的叙事，但是共创命运的核心是，不是赢，不是光鲜，而是清晰，不是突破这个世界，突破命运，而是更像自己。当你不再勉强自己的时候，你就真正的开始书写命运，你开始在命运的剧本上写上你的注解。这个是我要的，这个是我不要的，这个是我会坚持的，这个是我要摒弃的，这个是我愿意承担代价的。从这一刻起，朋友们，你拥有了主体性，你也拥有了和命运共创的能力。从这一刻起，命运它不再是命运，而是你的人生伙伴。希望我们都能在人生的有限里去创造无限的可能。你不能决定风从哪里来，但是你可以决定往哪里走。你不能决定这一辈子是什么局，是高端局还是天崩开局，但是你能决定这局棋你要怎么下。也许你不能改变命运的剧本，但是你可以写下属于你的注脚。所谓与命运的共创，就是那种也许命运给出你机会，但是你是抓住它的那个人。命运不是敌人，不是审判者，也不是对抗，它就是我们共同完成人生剧本的编剧。而你不需要变成另一个人，你只需要在这些选项中完成这个艺术。我觉得艺术用来形容人生是一件特别美妙的事情。我记得有一集
窦文涛的节目里，他们去了一个沙漠，然后看见那些风沙把山峦给打磨成千奇百怪的形状，然后窦文涛就突然说，他觉得人生也是被雕刻的，我们经历的困难，我们出生的那个样貌也好，我们遇见的人遇见的事，所有的事情其实都是在流经我们，然后打磨我们。有些流过的事情像风，有些流过的事情像雨，有些像风暴，有些像雷鸣。如果我们以艺术的方式去看待人生，所有的这一些它不过都是在成就我们这个艺术品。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希望也对你有些启发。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